湾要宣布独立这个代志，这讲起来是真无可奈何，就是讲不是台湾人民家己会当决定的啦。这讲起来真残酷啦，但是这个现实就是讲，爱搁去考虑到国际形势，爱搁去考虑到中国的可能的作为。所以伫这考虑下底，我认为讲，你要当作一个目标，来个推动，来个拍拼，我认为迄是好的。但是伫现实上，你即马要来做，我认为是不但引起大家紧张，国内家己也要搁未下。美国莫讲中国要甲咱拍啦。美国都反对了，独当讲要砍掉唔砍掉啦吼，啊，当时新富雄啦、郭正亮男主就讲爱修改大独当讲嘛，哦，啊，你甲罗水英吼，你是反对修改大独当讲嘛，咁是安尼，是，迄当时辩论是安尼，大概是安尼，哦，啊，但是我想讲吼，尾啊，我去看一个新闻记事啦吼，2020年的等于去年的10月12日嘛，你嘛有参加这个美国就是趟吼乔治城大学的四星。会议嘛，哦，啊，你有讲一段啦，你讲台湾任何物质的政治人物，除了是小的啦，哈，啊，无拢袂去推动台独啦。伊讲哪怕如陈水扁，最后也会踩刹车啦。你有讲这话无？大概是安尼啦，吼，应该是讲宣布台湾独立啦。我主要是讲，唔是讲推动啦，推动就拢一直咧推动啦。是啦，我宣布台湾独立，我认为讲。这个时阵是无适当啦，吼、哦！啊，大概这两个谈到总统，你问我的时阵，借这个机会啊，说明一下。党的主张，我认为这是一个目标，对，一个理想，对，希望有一日会当个实现。哦，这个我都。我唔敢这个甲保留啦，吼、哦。咱的新书牌啊呢？嘿，咱那边要修改上，我讲还是知识体大的事。但是就。做政府啦，对啊，还是实际上的对外关系，就是讲台湾要宣布独立这个代志，这讲起来是真无可奈何，就是讲不是台湾人民家己会当决定的啦，这讲起来真残酷啦，但是这个现实就是讲，爱搁去考虑到国际形势，爱搁去考虑到中国的可能的作为，所以伫这考虑下底，我认为讲。你要当作一个目标，来个推动，来个拍拼，我认为迄是好的。但是伫现实上，你即马要来做，我认为是不但引起大家紧张，国内家己也要搁未下。美国莫讲中国要甲咱拍啦，美国都反对啦。以我目前的了解，美国根本就无赞成啦。所以我你一直要强调的是讲。台湾作为一个要甲推动作为法律上独立的国家，已经不是单纯台湾人民家己会使决定的代志。这点大概我是爱特别来做说明啊。是啦，啊，讲到台独当纲啦吼，在1991年迄当时啊，我甲伫即个中常会嘛，我有提出一个修正案。是啊，要严格讲起来，应该台独当纲爱。较正确的讲法啦，是自民自决的台独党纲啦。迄当时我改迄段足重要，就是讲基于吼基于啦吼国民主权原理啦，要建立一个主权独立自主的台湾共和国，加制定台湾新宪法的主张，应该交由台湾的自民以公民投票的方式来做选择甲决定啦。哦。迄当时是我修改嘛，大家拍破较痛快咧，哦，啊，所以是自民自决带到东江啦，啊，无唔对，迄就是写伫东江内底啦，哦，啊，当然事务上免啊推杀，啊，当然咱都爱顾虑真济啦，不过伫我的时代，你应该嘛真清楚嘛，我除了讲伫即个迄种啊，即、這个世代会，哦，啊，即、這个2002年8月13日。哦，迄、那个东京年会，我讲出台湾中国一边一国，了后咱阁继续行即个台湾的国家路嘛。是。哦，啊有那时啊，就是讲安尼国际的即个环境，啊，咱只有会当讲啊进两步，啊退一步，啊那嘛阁进一步啦。哦，嘛袂当讲啊一直退球退球退球嘛。是。哦，毕竟台湾的未来，台湾的前途嘛是。台湾的住民来做决定的啦，哦，啊，我是这点我会感觉讲，我的浅见真清楚啦。台湾也是要继续
惊台湾国家路啦，哦，啊，偌久会成功啊，无人知影，啊，总是卖放弃。所以，这点，这点完全和总统讲个感官咯。这个目标是我一直感觉讲，党有这个物件甲困难，这是有价值的。对啊。但伫现实上，就变作按那个考虑到国际形势、美国的反应，是是，啊，个国内的情形，大概是要讲拢现实上和咱的理想目标中间，要按哪去来做努力，是，这是我讲遐的话，主要是要提醒的所在，大概是啊，是这啦，是啦，啊，无有的人哦，咱会误会啦，啊。